我是妈妈。今天又来玩我的跳舞。为什么那个妈妈这么伤心呢？因为我刚刚我的秘密基地爆炸2次。我是说真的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赶快开始吧。大家看，姐姐看我哥哥什么？妈妈姐姐，我哥哥是妈妈姐姐，我哥哥，我不知道涵涵姐姐是谁，你叫错人了吧？妈妈姐姐看我哥哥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？世界深点无法设定范围。哥哥，我要怎么进你那边？还有一个叫你过。我看一下，录了1分。哇，我现在看。打了一个烂键。后来，就是这里是一个蛮舒适的空间，可以读书啊，这里有书拿，可以拿，还有时钟。我要回家了，太可怕了！那爆炸是突然爆炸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，小黑？对不对，桃子？对不对啦？你要拿稿了，你又不会在这样的世界里死掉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到了户外温泉地。在上厕所，边上边玩。好，那大家看到了吧？那些都是我设计的，有点肥胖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会尽量。现在10点，但我们没有床，因为家目前还没有完成。好吧，因为我想结束了，我刚实在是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观众朋友不喜欢这一段的话，我会把这一段移出。那大家再见了，拜拜。